前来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老三，欢迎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哦。来，今天节目咱来讲最单一历史，来看这个世界局势甲单一历史其中安怎符合，然后呢来看博士，来今天要来讲重点咯。什么重点呢？就是呢单一历史里面确确实实有一部分，伊所看到已经被新学家即嘛解说讲，这是基将来。已经遥指未来啦，哦，就是讲是指未来，唔是指当时啊。确实咩啊？迄、那个金头是巴比伦，你安尼规个解说落去，好参详，只有将时间空间限制伫但以利迄个时代。但是你若过来看但以利所见到的第二摆，伊家己个人所见到迄个影像，无啥共款啊。咱来复习一下。但伊哩讲，上帝将未来代志显予伊看，伊看到啥物呢？伊讲伊头一个看到一只狮呀，吼、哦，啊一只狮呀呢，那像有这个老鹰的翅，哦，啊老鹰的翅吼、哦，后来被拆掉，被拆掉，这代表啥物呢？迄狮就是代表巴比伦的帝国，吼、哦，代表巴比伦帝国真强，吼、哦，啊迄、那个尼布甲尼撒王，就敢那亲像这个。老鹰的这个是同款啊，哇，来真威猛！但是后尾因为太骄傲，叫上帝甲抓起来。抓起来了后，迄、那个异象顶面讲，后来伊安尼红，迄、那个系统慢掉了后，后来伊又搁得到咱人的心。所以呢，就代表讲巴比伦王有七年的时间，那就已经起效啊。但是后来病好，搁得到政权，这是头一个解释。第二。伊所看到的是只熊啦，熊啦，熊的动作较慢，无像狮啊动作遮紧啊，动作较慢，坐伫遐咧食，吼、哦、食，啊讲，这个嘴内面夹三支大骨头，有人解说讲其实唔是大夹三支骨头，因为这个因古仔是咱即马翻做中文翻译法无同，有人讲应该翻译做有三支足大支的喙齿，啊，不过这拢唔是重点啦，吼、哦。最重点就是讲，第二个国，伊是呐，亲像只熊同款，就残暴的，哦，动作较慢，但是吼、哦，真有力，真有力，然后伊抓到的物件拢脆高高，用安尼来形容波斯马代，吼、哦，因真两个，这个讲起来两个，但是时间真短，买单个合作一个啦，吼、哦，这个帝国吼，讲因迄阵的军队吼、哦，都是足残忍的，足残忍的，啊。啊，是足原始的、足野蛮的啦，哦，野蛮的这个民族就是真亲像，但你哩所看到的第二个这个特征。啊，第三个，哦，啊，当然第二个有人解说了，讲后来伊这个三支骨头就是基波斯马代这个王国，因有吞灭三个国家，哦，包括埃及，包括巴比伦，哦，啊，拢总吞灭三个国家。当然，这个解说就在你讲的啦。但是我感觉迄个不是重点，吼、哦。后来第三个，伊看到的第三只是这个马，马代表动作真紧，吼、哦，动作真紧。而且呢，伊讲有鸟的翅，吼、哦，有鸟的翅，啊，伊有四粒头。啊，这什么意思呢？这就是代表这是希腊帝国，吼、哦。因为这个马代表动作真紧，吼、哦，动作真紧。啊，有鸟的是飞甲真紧，所以代表讲这个帝国是足短时间就怎兴起？啊，这什么人？希腊，吼、哦，希腊迄阵的君王亚历山大，吼、哦，伊建立一个足大的帝国，真紧。但是呢，大咧紧，啊，消落去呢，完啊真紧。所以这个帝国兴起的时阵速度真紧，但是后来慢慢，在灭亡的时阵速度也真紧。所以这几个特征，安尼照历史，咱那个对照，安尼个判断，以后来历史学家咱所看到历史发展，确实物啊，甲但以利伊所看到这个影像是物啊真符合，吼、哦。因为等后来这个啊，希腊这个王死了，国家分裂做四个国家，迄度敢那亲像四个头共款，所以这也是真济人拢啊、接受这款的解说。上困难的呢是第四只咯，哦，头前三只比较，咱安尼解说起来，你就算无认同，嘛感觉无离谱啦，哦，所以虽然咱拄只所讲迄个解说法是
大部分教会人拢感觉讲听较有，感觉讲安尼是真合理的解说。但是嘛，是有真侪人感觉讲这种解说，迄是咱家己想的啦，迄对号入座啦。敢真正是安尼，无一定啦。好来，迄拢免讲。但是第四个帝国，真正是个搁较特殊的国，因为当你哩看到第四个时，伊会惊，伊会感觉吼，规身躯拢足不对劲的啦吼，拢无啥对安尼怪怪。也感觉这个帝国好亲像，唔是只有这东西了。这个帝国好亲像是咧指人类未来规个政治的发展，就是一直要硬望讲是行对一个第四个帝国的路线，哦，就是要行对一个政治上统一全世界这种的想法。所以第四个帝国，大部分的人拢认为讲，也是一方面代表罗马帝国。江面也代表罗马帝国以后慢慢慢慢会发展出来的国家。来，亲爱的朋友，重点来了。罗马帝国在当时，咱卖讲已经灭亡啊，但是伊头壳顶发十字架出来，这代表什么？就有人解说了，讲这就是代表甲世界末日的时阵，对古罗马的文化里面。慢慢慢慢会产生十个国家，所以我知影讲有一部分的人，因认为讲，迄就是即卖欧洲、欧洲联盟。哎，讲到欧盟，大家都哎哦，醒起来，比较靠现代感啊。哦，因为欧洲联盟即卖即个国家，因在欧洲的国家就是以前即个巴比伦的势力，吼、哦。啊，中东这个经过了啊，罗马希腊才慢慢慢慢传落来。所以有人认为讲，这个罗马帝国迄个时的政治势力，迄只是不过是一个象征哦。真正后来欧洲欧盟会变作是现代化的罗马帝国，现代罗马帝国就是欧洲联盟。所以大家当望参考啦，吼、哦。我即马就是讲，我用这段甲大家讲，圣经甲咱现代有啥物关系？安尼你终于明白咯。原来就是欧洲即马有咧革命，即可能有人还阁唔知吼、哦。就是讲欧洲慢慢慢慢，你即马咧成立一个联盟，叫做欧盟吼。欧、哦、洲因感觉讲慢慢慢慢，因安尼大家势力分散吼。啊，欧洲的国家原来是经过真济届革命，即中国世纪的时是一本烂账啊，就是讲足混乱足混乱的啦。吼、哦，欧洲的时阵，因这个国家甲国家之间，吼、哦，原来是有真济真济恩怨情仇，吼、哦，啊，国家的土地也真济独立，也有真济小镇，吼、哦，啊，所以经过足济足济改变，才是咱目前所看到这个国家，啊，有真济国家是独立，啊，有真济国家是第一次世界大战、第二次世界大战了才独立起来。那以前本来也阁唔是这个国家，那这段历史的是我将来。也过来讲我大家听，但是我感觉那即马讲，你也先火气吼，我先即马先卖来讲，吼大家日后了解欧洲的历史，你才讲全世界历史跟圣经拢有关系啦，哦，拢有关系啦。后来欧洲即马欧盟内面唔那十个国家，所以有新学家在咧讲啊，讲可能伫咱人类未来，有可能因为有两个因素，会促成欧洲的国家会定做。三位叫做定做，就是讲有的国家讲啊，我咱的国家伤散啊，来，我甲你来合并啦，吼、哦，合作啦，转两国变一国，你讲哪有可能？嗯，咱即马看无可能。其实这个代志历史上唔知发生过偌济摆啊。咱即马看到真济国家，迄以前拢唔是独立的国家，咱举例啦，苏联，哦，讲苏联大家就听有啊咧。苏联过去甲美国伫遐咧抢，哦，甲美国伫遐咧抢抢抢，抢到最后。想未到苏联怎啊崩起啊？苏联一个崩起了后，苏联内面以前真济所在，伊唔是一个国家，但是苏联崩起了后，伊怎啊独立，成做一个国家？啊，这个、国家的名你都唔捌听过啦，哦，啥物咧克罗埃西亚啦，哦，哦，足济足济，迄是拢以前本来唔是一个国家，迄叫做新的国家。所以这个世间常常都咧产生新的国家，啊，有的时阵是。经过战争了，将这个国家将伊灭掉，怎啊搁重新搁统一？这就是讲咱较早那讲古册顶款讲的，讲天下吼、哦、
合久就会分啦，啊，若分久吼，就会合啦。所以到底未来欧洲有啥物变化，不哩啊值得咱注意呢？我感觉真正真值得咱注意吼，是不是欧洲日后真正慢慢慢慢经过一个过程了后，会怎啊国家敢那大风吹安尼定做是有可能？一个是政治因素、修正战争、种族因素嘛吼，第二呢经济因素，哦，这么看起来经济因素也这个影响较大，哦，就是讲因为经济会造成国家甲国家之间因为经济利益因怎做伙，所以有可能规个欧盟讲无定之后会怎定做，哦，会怎定做土地拢定位，这唔是无可能嘅代志哦，这是有可能哦。以前你若提份护照去欧洲这个国家佚佗的时阵，你都要一个一个国家安尼签证，即马唔是，即马欧洲也有咧用交通方面吼，有这个欧洲的火车咧通啊，哦，你会当坐火车欧洲安尼会当坐一年啊，你的护照经过一个国家的时，唔免像以前这么麻烦啊。伊即马规个欧洲伊安尼个观念上，佮当作是一个国家咧处理，你知道？叫做欧盟，连钱嘛咧统一啦呢。啊，以前这个国家有这个国家的钱，迄、那个国家有迄个国家的钱，因感觉安尼伤麻烦啊啦，伤麻烦啊啦。因讲吼，咱应该将这个钱吼拢来合作会啦，哦，币值怎统一？叫做啥？叫做欧元哦。而且嘛，欧元吼会愈来愈强，美金。前一段时间是全世界，敢那亲像大家钱的一个统一吼，大家拢看你安怎换美金啦，大家拢换美金就对啦，美金讲世界通用就对啦，但是有可能一后会改变啦。欧洲钱、欧元、欧元有可能会怎变做日欧统一吼，这个大家拢用钱去换欧洲钱，是安怎呢？因为欧洲的经济真有可能会愈来愈好。你讲敢有可能？即马看起来亚洲较强啊，啊，无同款啦，民族性啦。我问你啦，哦，台湾人上爱赛车，什么车？你甲讲，台湾人上爱赛 BMW 啊，对不？奔驰啊，这什么车？德国车。咱台湾人咧赛进口车，赛美国车人坐啊少，少啦。迄美国车赛起来，敢那咧坐船咧，迄型咧。你看美国车一台车拢做甲足大台吼，哎，酷炫拢真软啊！哎，赛美国车敢那咧赛船同款啊！咱起码咧讲进口车拢都会进口的，拢澳洲啦、意大利的啦，吼、哦，爱快罗密欧对不？法国的啦，标志咱看这个叫做终极沙阵，疯狂计程车吼，哎、哦，看伊赛车，迄车性能足好，迄法国车嘛，标志。你必须承认，澳洲人因为因特殊的民族性，因在做机械方面真正厉害。哦，德国出一个希特勒，所以你才讲德国民族，因咧做代志的时阵，甲亚洲人做代志的方法真正无同款。你若讲同款，两类目睭一个偏一支嘴安尼，迄做代志拢完全无同款。哦，你对这个文化有了解，你来看圣经故事都有趣味。啊，休困一下，等下了继续来讲，讲欧洲到底什么款的所在。欢迎回来老三的节目吼，哎、欸，我来感觉这集的节目敢那袂做咧旅游咧安尼，像香港甲大家带去欧洲安尼甲踅一连吼，因为我想要互你了解欧洲这个所在，过去罗马帝国的强，确确实实是因为因为这个民族性内面有真济真济甲亚洲无同款的所在，虽然亚洲人当然是五万个当有一日出头天吼，但是歹势吼，如果呐以圣经的角度看起来啦吼。那以即马新学家比较较支持的解说法来解说者，那呢未来世界的局势会形成亚洲甲欧洲对决。哦，亚洲的代表并唔是中国大陆，亚洲的代表依然是伫中东，因为石油伫遐，世界的资源伫遐。啊，欧洲呢，就是巴比伦帝国，就是罗马的这个帝国一直落来。巴比伦帝国就是即马啥物？伊拉克，吼。所以这就是讲欧亚非之间，啊，非洲就是埃及是上古早的文化，吼、哦。
世界人类发展的中心，欧亚非三洲交界交界的所在，迄就是整个人类温暖征收的开始。哦，伊甸园嘛伫遐啦。啊，到最后开始了讲一个哈米吉多顿大战，世界末日的大战，即马足侪人拢怀疑，可能就是第三次世界大战，可能日后也是伫遐啦。就是讲同款迄个所在，迄个所在影响了规个地球就对啦。哦，所以足侪人就怀疑讲，但以你所看到迄个第四只兽。迄、那个罗马到最后，头壳顶有十几角发出来，是指后来欧洲吼的人民。这也会当指当时罗马帝国的十个王，你要安尼解释也可以，但是也真有可能有两种解释。另外一种解释就是，伊是指末后的世代，伫耶稣要来进程，世界要末日进程，会有一个新的一个时代。迄、那个新的时代就是。旧的这个罗马的势力，哦，敢那亲像以前的罗马帝国这么强，一个国家会来兴起。罗马在当时的特色就是交通方便，哦，你捌听人讲一条路讲条条道路通台北，你捌听过？哦，讲条条道路通纽约，你也捌听过？你敢那捌听人讲一句话？条条道路通罗马，你对一句话你就知影，罗马的这个交通处理了真厉害。罗马因为交通便利。交通然后会带来啥呢？带来经济嘛，一定的嘛。交通我都带来经济嘛，所以你若看一个所在要建设，台湾的建设对倒位开始？对高速公路开始嘛，高速公路嘛，起分两机场嘛，啊，即马开路嘛，迄本来山顶原住民咧用行的路嘛，即马拢甲开点啊加路嘛，用交通，交通若方便，经济就起来，经济若起来，人就去投资，人若去投资，即个人就有影响。影响力，而且就变作政治，所以这种牵扯会啦。罗马就是安尼成功的。罗马帝国因为交通真方便，因用真侪钱去做这个交通的这个建设，啊，即嘛交通做了好，自然罗马经济就好。罗马经济拢掠在伊的手中，伊的政治当然就强啦。所以即嘛足侪人怀疑，可能未来这几年欧洲共同市场。自从第二次世界大战了后，欧洲共同市场可能也渐渐要行对罗马帝国以前行这条路线。哦，头一个交通，所以我跟你讲过啊，铁路、铁轨路，欧洲的铁路拢烧烫啊，哦，拢烧烫。啊，欧洲即马一直咧发展因的交通方面，哦，欧洲分两基本来拢真方便啊啦，哦，啊，过来欧洲的经济，经济就是讲欧洲钱即马要来统一啦。渐渐，地上的钱慢慢就愈来愈少，因慢慢，整个欧洲会有一个代表性，一个币值，吼，单位叫做欧元，吼，这是即马已经是3000啊，佮再来另外一点，就是欧洲因准备要来建立一个电脑共同的资料库，就是每一个欧洲人你出世的时阵，因欧洲有一个超级电脑中心。无论你欧洲多一个国家出事，你的资料拢送去到这个电脑中心，一统一来处理。哦，日后你的经济状况，你的啥物，拢种电脑拢甲你处理好啊。即卖已经足方便个啦，像咱即卖台湾嘛咧推动啥物指纹啊，哦，用咱的手啊。所以日后那欧洲的国家即卖集团来建立起来的时阵，以后吼足方便个啊。咱厝的吼也免锁啊，即卖厝的保全拢用指纹辨认，啊不得用咱的眼神，用目睭咧辨认。你去到遐，你门口坐，你即马人挖去，伊安尼看，伊就知影是你，啪一个门就开啊！哦，一路正方便，拢免烦恼无炸锁匙，哇！现代人炸锁匙，夹甲一关遮大关，哎，今仔日入面两门在锁几多，一路可能唔是，一路可能拢用指纹，哦，拢用指纹辨识，用目睭安尼，啊，入面领导的，哦，欧洲共同市场，因即马就是讲慢慢要来建立一个超级大电脑。因为野心就是要将欧洲人每一个欧洲人的资料拢总收集伫一个电脑中心统一管理。这款的 idea 如果若成功，绝对影响亚洲的，哦，亚洲绝对对伊行。咱亚洲目前你讲经济真好，咱坦白讲啦，咱赚的吼，咱拢是咧替人赚钱的。你讲大陆经济好，伊经济安怎好？迄种欧洲人来个下订单嘛？哦，来个落订单嘛，啊，然后呢，拢欧洲人来设厂嘛，对不？你的电话、手机都会来大陆做的，但是伊的牌子挂啥物？敢是挂大陆的牌啊？唔是呢，伊你的手机啥物？摩托罗拉，
有无？摩托罗拉、诺基亚，哦，咱大家用手机，这拢倒个欧洲呀，欧洲。所以我要甲大家提醒，确确实实，欧洲人因咧做种科技的物件，有伊个特殊之处。你若真正要学数学，要学物理，学这个科技的物件，的确就是爱去德国，哦，德国人伫这个方面真正是有厉害。所以真侪先进的科技，即摆咧研发，拢是欧洲，吼、哦，欧洲人做出来物件咧影响全世界。所以我咧讲，咱咧赛的车，其实足侪人赛进口车，拢是欧洲的车。日本过去真强，但是日本即摆慢慢也拢甲欧洲咧合作，因为日本土地太小，伊日本车要销了侪，都要销对欧洲，欧洲人口较侪。你若要销对欧洲，你都要甲欧洲的车厂吼爱合作。所以慢慢，欧洲对整个世界影响是愈来愈大啦，吼、哦！所以品牌呢，拢放伫欧洲，设计拢是伫欧洲。咱台湾吼，拢咧做代工啦，啥物叫做代工？人一个牌子讲啊，无我用较俗甲做啦，啊，咱就戆戆安尼甲做，吼、哦！咱拢赚这个辛苦钱啦，咱做个世界第一大厂，但是拢代工。咱要发展家己的品牌，自有品牌发展无啥会起来。所以了解欧洲未来的一个。这个发展，值得你我来注意，因为这个部分，真侪人认为讲，都是单一你所看到的第四只兽，甚至到最后迄个敌基督、敌基督，可能是对迄个欧洲内面，对迄个十个国家内面出来，到底详情安怎发展？啊，一个哩，后集继续收看老三的节目，多谢。哦，进来，小老三。现在全国观众朋友都在期待看你今天去针对这个乱世，你有什么看法？因为你前两集讲到说世界末日要到的时候，我们有什么态度来面对，说你有够赞的，好，那观众反应多好，进来今天你又提出看到底我们活在这个时代，你有什么看法，故事可以帮助我们有这个靠创造性的思考、啊、别急啦，我都唔只咧坐咧思考，我真系有气质的人，啊！你讲咧一个教师音啊咧，啊，都唔只甲交叉，你听人讲智慧的话嘛，都要靠气质的。我来念念听，来，我先问你啦，法国你捌去过无？倒位啊？法国啊？法国哦？无呢？迄种远个呢？迄只飞轮机，迄只飞轮机票吼足贵个，我唔捌去过啦。但是唔捌去过，应该嘛是捌听过一个真出名的一个美术馆，一个博物馆叫做罗浮宫，捌听过无？哦，罗浮宫足出名呀、啊！那既然去欧洲佚佗的人，大家去法国一定拢去遐参观咧、啊，真出名啊！啊，但是迄个你的主题哪有啥物关系咧？有啦！我跟你讲哈、啊，这个法国呢，有一摆。一个报纸举办一个比赛啦，举办这个比赛呢，要找出因国内呢上界巧的人，所以因出一个题目，这个题目讲，如果有一日，咱法国的这个罗浮宫啊，这个博物馆，那是如果那火烧厝，啊，你要抢多一百的图画。哦，哎，全国的民众吼、哦，吼、哦，拢写明信片呢，写几落千、几落万张来啦。吼、哦、啊，有的人讲七百，有的人讲七百，因为呢，迄罗浮宫内面呢，迄出名的话吼、哦，实在是太济了。吼、哦，啊，你敢想讲到最后得奖的是多一百呢？啊，歹势啦，我都对画图都含万里，我对这个哦，什么我敢那知影蒙娜丽莎的微笑啦。耶稣最后的晚餐啦、啊，啊，剩下，哎，我较唔捌，所以你若甲我问这個，我可能问到人去啊。我早就知影你老三的智慧也是真有限啦、啊。各位，咱观众朋友，要看卖，如果那是你，啊，罗浮宫那是咧火烧，你入去内面要抢到一百多位，这个地方买当来换做。如果是咱台北市的这个故宫博物院，如果那火烧，要入去给你抢，
你要抢多一个嘞？老三，我安尼问你较规矩啦。故宫博物院哦，这个较实际，这个、我捌去过。我想我应该是，我即摆印象中正值钱，应该是什么翠玉白菜哦，迄一个玉啊安尼啊，吼、哦、啊，敢那一张一张这个小白菜安尼，我会记得迄个正值钱，啊无吼，我来抢迄个好啦。哈哈哈！哈，哎，卖讲袂老贵，你一个讲落去呢，互人真哩听到够差，来啦！我宣布答案啦，哦，无论咱故宫也好，法国的罗浮宫也好，哦，答案就是伊要抢离门口上近的迄幅图，紧救出来，哦，剩的拢烧了了去咯。啊，对吼、哦，那只巧，对吼、哦，我咧抢内底，无论我有值钱，啊，万一若是抢未出来，救未出来，啊，唔拢去了了。啊，门口上近的迄幅图的。哦，莫怪这个人就第一名。哎，这个人有够聪明，有够聪明呢。是啦，透过这个故事要甲大家讲的，世界末日要到啊！你卖他妈的想空想方，讲我着安怎成功，安怎成功，迄拢无甲做啦。你都唔知道当时耶稣要去再来啊！所以啊，我甲你讲啦，眼前这碗有通吃，咱甲捧起来吃哦，卖吃碗来看碗我。准时现在就是面对我是上好的策略，您讲对不对啊？各位，明天见，拜拜，拜拜。愈来愈厉害呀，小老三你好厉害。